那时汉朝是一套全面解读两汉史的通俗历史读物，它全景再现了中国古代第一盛世王朝的国兴与衰落。那时汉朝第二部，从刘邦登基当皇帝开始，到刘启平息七国之乱为止。在这一时期，匈奴和异姓王威胁着汉朝。欢迎收听月望东山作品《那时汉朝》第二部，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杨锵锵为您播讲。第46回，窦太后带着眼泪微笑的往事。这窦广国啊，有幸的走进了未央宫。现在呢，他离封侯加爵就差一步了，天堂和地狱啊，同样也只差一步。如果他真的是窦姐姐啊，可以一步登天；如果是冒认的话，对不起了，你也就一步被推下地狱了。那么窦姐姐确实是有一个失散多年的窦弟弟啊，这是没错的。他也曾和小弟一块采桑东篱下，这也是没错的。可是问题是，采桑本是农家平常之事，这不能作为终极证据啊。更麻烦的是，那个时候没有什么高科技，也不能验 DNA。唯一的办法就是找出一段彼此都刻骨铭心、岁月之刀永远都割不断的记忆。恰恰是窦广国已经准备好了这段口述的录像。只见他缓缓地回忆道，这当年姐姐离开我的时候是在一个驿站的宿舍里，那个时候姐姐您去讨了一些米汤替我洗头，然后又讨了一碗喂我，最后才流着眼泪离我而去啊。哎呀，这窦太后听完之后立刻就奔上前去抱住了窦广国，大声的悲泣，我的天哪，你就是我多年不见的亲弟弟啊。此情此景，满朝官员都替之落泪。本来以为是黄鹤一去不复返，白云千载空悠悠，本来以为是纵使相逢应不识，尘满面鬓如霜，本来以为是劝君更尽一杯酒，西出阳关无故人。现在仿佛就像是做了一场梦啊，残酷的、喜剧的、悲伤的而又多情的命运啊，你怎么将我们带到了这个周庄梦蝶之境呢？真不知道是多少君化成了那只蝶，还是蝶化成了眼前的窦少君。事实告诉窦姐姐，这个不是梦，赵国清河祖坟啊，的确是冒大烟了。然而当时，当周勃和观音看到广国先生啊，像从地上冒出来的一个外气时，他们就开始害怕了。为什么呢？他们心头还是有余悸呀。搞定了吕禄、吕产等外戚，又来了一帮外戚，永远没完没了。如果啊，万一假如汉朝再来一次外戚专权，他们这些老家伙还有精力接受折腾吗？于是周勃和灌婴以及陈平等人认真地开了一个碰头会，然后总结出了，我们这些老臣都记在窦长君和窦少君两个人身上，两人出身低微，又不知书达理，更不懂得君高臣卑，必须派君子长者给他们加强教育，避免重蹈吕氏外戚作乱之覆辙也。这招叫做防患于未然。本来就是嘛，外戚作乱犹如疯狗咬，一旦被咬中发作，那死亡率是100%的。所以防范外戚的政治狂犬病必须先打好这预防针。周勃等人呢是这样想的，也是这样做的。事实上，他们的这个基本目标也就真达到了。在后来的历史当中，窦长君俩兄弟啊，不但没有拉帮结派、结党营私，反而变成了让人尊重的彬彬君子。窦氏外戚力量的灯台，重点转移到了另外一个人身上，他就是汉朝大名鼎鼎的外戚代表人物——窦婴。窦婴字王孙，窦太后的从兄子啊，也叫侄子，祖辈世居官金，为人特点好宾客、广施财、行侠义、好儒术。职位变迁呢，是在汉文帝的时候曾经当过吴王刘濞的国相，后来呢称病免职。
刘启上台以后任皇后宫的总管。总结灌婴这个人的一生啊，一句话就可以概括了，是一个带着脚镣跳舞的人。尽管窦婴与窦太后是同出于窦根啊，可是在窦太后看来，他简直就是窦家的异类。原因非常简单，窦太后呢喜欢他说好话，他就偏挑舌刺激。窦太后呢喜欢黄老之术，他呢就偏偏喜欢儒术。这就叫做一个爱吃甜的，一个爱吃辣的，两者搅在一块儿，终归是要出事儿的。果然窦婴呢还真就出事儿了。事情起因于一个人，窦太后的少子刘武。听说宠爱少子是天下父母和兄长共同的情怀。当初刘恒呢宠刘长，如今窦太后及刘启又宠上了刘武。然而历史的教训却告诉我们，常人的手足好做长，皇帝的手足亦缺短呐。据司马光介绍，窦太后宠幸少子梁孝王刘武，简直到无可复加的程度了。首先，刘武王四十余城，天下最肥的农田那都是他的。其次，窦太后平常赏赐的这些零花钱之类的不可胜道。再次，刘武自家这个府库银行存的钱就有数万，珠宝玉器甚至比京城还要多。至于他的宫廷啊，也是无可约束，想住多大就住多大。据说这个梁孝王还有一个爱附庸风雅之徒，门下养了不少门客不说，还修建一大片竹林，经常和他的文友们一块聊天吟诗，好不惬意。甚至西汉第一写赋高手司马相如都经常参加他的文人聚会，就连初唐四杰之一的才子王勃听说此事，甚至仰慕不已，长叹哎呀，怎么没有生在那个时代啊。似乎是刘启爱刘武胜过当初刘恒宠刘长。每当刘武入朝的时候，刘启总是要派持使者持节，并且带着皇后坐骑前往函谷关去迎接他。刘武来到长安之后，出入呢与刘启同车游玩打猎，好不自在。如果玩得不够的话，还可以继续留下来逗留一年半载，也是没什么问题的。除此之外，就连陪侍刘武的侍郎官及夜哲等人出入长安的宫门都可以免签证，他们简直跟侍奉刘启的同等官员没什么两样了。于是呢，有人就开始怀疑了，这个长安城到底是刘启的长安城还是刘武的长安城呢？但是窦太后看来啊，长安城既是刘启的也是刘武的。原因呢只有一个，刘启当时的皇后博氏一直没有儿子，更无太子可立，理所当然他渴望将来有一天刘武也可以做一回皇位。那么真的是这样吗？刘启难道就没有意见吗？刘启的回答就是听老妈的话。孝景三年，公元前154年冬天十月份，刘武再次入长安城。跟以往一样，刘启宴请刘武，由窦太后及一帮皇族外戚陪着。在宴会上大家喝得其乐融融的时候，刘启突然就拍着刘武的肩膀大气地说道，我说啊，兄弟啊，我百年之后皇帝这个位置就是你的了。哎，在这儿呢交代一下啊，那年刘启十岁是32岁。为了说明刘启所说这个话呢并非是戏言，也不是酒话，无论是司马迁或者是班固甚至是司马光都保留了刘启说话时的一个关键词，从容。用咱们现在的话来说啊，刘启说这句话的时候脑袋是清醒的，那是要负责任的。当然刘武他之所以能够和一帮文人混在一起喝酒吟诗作对，说明他脑子好使。在他看来，刘启此话未必全真，就算如此，美丽的谎言也总比甜口的佳酿更容易醉人呢。而恰恰是窦太后第一个就听得陶醉了。没得说啊，窦太后要的就是刘启这句挠痒痒的话。但是就在窦太后心醉若狂，刘武如掉进蜜缸里的时候，
灌婴突然来了一场醉醺醺的倾盆大雨。这个时候，只见窦婴端着一杯酒对刘启说道：“陛下说错话了，俺要罚你一杯酒啊。”您现在收听的是《月望东山》作品《那是汉朝》第二部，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播讲的还是可以的话，可以为我点个红心、点个赞或者打个赏。在这儿啊，我谢谢各位了。满座的人都被窦婴的这句话给震惊了。窦婴接着说道：“天下者，高祖之天下者，父子相传，汉之约也。你凭什么把皇帝传给你的小弟呀？”这句话实在是太不识抬举了。窦婴，你到底是谁家的人呢？窦太后的脑袋听完以后，犹如旱雷炸顶，立即就怒了。窦婴这事儿就叫做多事儿。皇位在刘启的身上，传给谁都与谁无关。退一万步来说，就算刘启临时说了一句哄窦太后开心的话，那也是助兴之语。你窦婴不帮助外戚不说，反而一席扫兴的酒话，你这是不是作死找死啊？窦太后把窦婴简直都恨到脖子上了。果然，宴会结束以后，窦婴马上接到了通知，请你滚蛋出门，不必到皇宫上班了。同时，窦太后又下令撤销窦婴进入皇宫和朝廷的资格。完了完了，捅了马蜂窝，窦婴啊窦婴，你呀、死定了。有他窦太后在的一天，你窦婴就甭想再咸鱼翻身了。我想窦太后此时此刻最想把这句话告诉给窦婴。可是事实上，窦婴马上就跳下来了，他不但翻身，简直就是彻底的变身，一句话赚大了。而使窦婴翻身的人正是刘启的智能大师赵错是也。如果说窦婴是带着脚镣跳舞的人，那么这个赵错简直就是在篝火堆上玩火的人。此时的赵错简直与以往不可同日而语。刘启登基以后，赵错的身价也是随之倍增，一路的飙升。他由原先的这个中级国务官，也就是中大夫，升到了长安特别市长，哎呀，也叫内史。紧跟着让九卿们刮目相看的是，赵错跟刘启谈公事，多数都是单独的进行着。正因为如此，赵错将当朝丞相申屠嘉气的是吐血身亡。申屠嘉，良人是也，早年呢跟随着刘邦出生入死，先当对帅，接着呢升为都尉，后来又迁为关内侯，食邑500户，再后来又迁为御史大夫，再后来丞相灌婴死了，以研究律历闻名天下的御史大夫张苍给顶上了，再后来张苍研究汉德水德的理论被一个叫公孙臣的鲁人推翻以后，刘恒确认汉应该得土德，颜色上黄，因此张苍在朝中没法混了，就被刘恒给免了职。刘恒想提拔窦广国为丞相，但是呢又怕被人说三道四，后来想想提拔一个德高望重的开国老臣呢还是靠谱一些的，于是申屠嘉因为资格最老，同时呢又是御史大夫，被刘恒就迁为丞相。申屠嘉呢为人廉直，古板顽固，是一个典型的保守主义分子。他一上台，首先呢就清理了一切他看不顺眼的人。当时的这个邓通呢就是其中一个人，他想杀了邓通这个拍马屁的人以正视听，可是在关键时刻呢又被刘恒派使者持节给救了出来。没有想到的是，才事隔5年又冒出一个极度让他不顺眼的人，这个人呢就是刘启身边的红人赵错先生。申屠嘉杀赵错的理由只有一个，碍事碍路又碍眼。这主要是啊，刘启眼里只有赵错，没有申屠嘉。赵错提出的任何建议都可以被通过，而申屠嘉的所书所言全都被刘启当作是废话和废纸丢到垃圾堆里去了。看来啊，一天不除赵错，申屠嘉一天就睡得不踏实了。终于申屠嘉呢还是逮到了一个机会。那个时候赵错去上班只有2条路，一条呢从东门出，一条呢从南门出。
走东门远点，走南门近一些。可是问题是啊，南门建了刘邦祭庙墙，按理说啊，这个宗庙的墙是不可以随意靠近的，更不能直接的穿越，否则就是犯了大不敬。可偏偏是赵错怕麻烦，就抄近路走南门上班。当申屠家听到这件事以后，立即就布置人准备弹劾并且诛杀赵错。可是当申屠家正准备动手的时候，突然发现杀人的事儿黄了。什么原因呢？消息走漏，赵错主动找刘启自首去了。第二天早朝，申屠家仍然照常行事，于是当着众人的面对赵错泼了一大堆弹劾的词儿啊。可当他累得满头大汗的时候，只见刘启轻描淡写的对申屠家说：“我说老丞相辛苦了，赵错呢只是从宗庙墙边走过，并非真的穿过了高祖的祭庙。其实他走南门啊，也是向我汇报过的，我呢也是同意过的。”申屠家当时就傻了，你以为人家傻？人家早就串通好，让你当众人的面丢脸了。这下子你让申屠家这老脸往哪儿搁呢？罢朝以后，申屠家既沮丧又愤怒，当初就是因为对邓通的没有及时下手，刘恒才持节来救，现在他又慢了一拍，早知如此应该先斩后奏嘛。于是申屠家越想越觉得不争气，回到家里竟然卧床吐血，气尽而亡。气死申屠家这还不算是玩大的，而赵错真正玩的大火是什么？是削藩。赵错和已故的天才贾谊在对待诸侯方面一样有着高瞻远瞩的目光，只有强中央弱诸侯，国家才会长治久安，否则的话一旦那边诸侯做大了，腰板硬起来，思想的魔鬼就会脱壳而出，到那个时候天下不乱即伤，有百害而无一利。所以刘恒生前贾谊呢就削侯上书，赵错也是不断的跟风。可惜的是刘恒精力有限，没空惹事儿，也不想惹事儿，于是这个地雷就留给了刘启。我们当然也知道啊，这诸侯的地雷呢从东到西从南到北哪儿都是，如果你没有把命呢系在裤腰带上的勇气，那是绝对不敢踩的。但是呢必须指出的是啊，贾谊的这个削藩的想法啊，跟赵错的想法呢是大相径庭的。不同的在于前者主张的是软着陆，后者主张的是硬着陆。贾谊的削侯法就是切蛋糕法，让诸侯一代一代的切分下去，分到他们个个瘦骨嶙峋，弱不禁风，无力反抗。真是那样的话，中央就可以坐享其成了。可是赵错呢却认为贾谊的出发点是好的，问题在于速度实在是太慢太蜗牛了，要想办成大事儿，那就得快。求快的办法就是不管三七二十一，对诸侯来硬的直接削，并且先从吴王这块最硬的骨头开始啃起。如果他们硬要给一个理由的话，那就是他们种种或者或大或小的犯罪当借口。赵错呀赵错，你怎么就一个狠字了得呢？然而对于削吴等诸侯这种大事啊，刘启不敢像对赵错的其他建议那样自作主张了，到底行不行得通必须得开会讨论。当然听证会那就免了，刘启要开的是政治委员扩大会议，参加会议的人员有公卿、列侯、宗室，灌婴作为外戚成员也参加了这次会议。在所有议员之中，他是唯一一个反对赵错削侯的人。于是赵错呢和窦婴就吵了那么一架，结果是吵架无劳，反对无效，大家通过了这个赵错的削侯方案。赵错呀赵错，完了，从此以后啊，灌婴和赵错就结下了梁子了。好了，今天的节目呢就为大家播讲到这儿了。那么月望东山作品那是汉朝第二部正在喜马拉雅 FM 当中进行持续的更新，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播讲的还是可以的话，可以为我点个红心，点个赞，或者打个赏。在这儿啊，我谢谢各位了。